央企被召费，阿爷禁注资上交所。正所谓牵一发动全身，头马将阵远一堕马，翻起个涟漪激起千重浪啊！原本阿爷唔想理噶啦，但上个礼拜五爆出涉案嘅三名内地男人持有数二十亿计嘅假银行担保，而且曾经存钱入上交所。阿爷见咁大件事，就嗱嗱声问下所有央企有冇同真院同上交所有任何钱银瓜葛啦。特别是持有上交所 10% 股份的中远集团，因为阿振远和集团董事长好老友，不知道他有没有额外向上交所科水了。我们有打过给魏家福的，不过到现在都没有福。阿爷要中远彻底披露和上交所的所有交易和资金来往，初步显示集团未有越轨，不过就这样看来，阿爷应该不会再给国企注资或者介入上交所的生意了。而振远辞职之后就接喺屋企被避风头。我谂应该系。但话时话，佢虽然被人话泼水，但原来过去三年以月租34万租咗浅水湾两个豪宅单位，即系足足使咗1200万啊！你把张衫喺里面啊？我坦白讲，我租俾佢之后，我都未同佢，我唔识佢。我从来唔同租客做。佢冇争过你租啊？咁啊冇。冇拖欠过你租金。租行每一个月67000人工，其他公职净收居马费，咁边度嚟咁多钱交租呢？市区重建局本身咧，都系对旧区嘅重建啊，对香港整体嘅房屋嘅发展系有个好重要角色嘅。咁我哋会继续咧系同市建局系保持嗰个沟通。而最有机会顶佢市建局嗰个位嘅三个热门，有两个都系凉粉。不过行会个位咧就好难顶啦，话晒呢位 CY 系呢位 CY 嘅密使，成日帮梁振英做唔少机密事务，而家张振远辞职等于断咗 CY 一臂，对佢打击好大噶。